机舱男客暴走，全日空班机折返。全日空由鹿儿岛起飞前往大阪伊丹机场的班机上，一名男乘客在机舱内暴走，导致飞机停飞返回鹿儿岛。7月15日中午左右，飞机刚起飞没多久，机内尚未解除请系安全带的灯号，一名40多岁的男乘客却在机舱内走来走去。空服人员上前提醒后，男子却大暴走，从椅背的收纳栏拿了杂志就往空服员丢。除此之外，他还跑去机长室门口拍打又踢门，大声咆哮。最后，机长决定让飞机停飞，返回鹿儿岛。不过，男乘客还拒绝下飞机，机组员只好让其他乘客先下飞机，再由警方协助让男子下机。机内其他88名乘客没有受伤，班机大约延迟了3小时40分后，终于抵达目的地大阪伊丹机场。